执政最要慢，执政最要慢。我们三个候选人都贴上了不及格，但是我们的执政党候选人赖清德，他在这八年执政党，但是对于我们所提出的诉求，要不是交白卷，要不就是复制贴上，完全没有诚意。这就是我们执政党候选人赖清德最要慢态度，大家说对吗？对。三党不及格，三党不及格。执政最要慢，执政最要慢。三党不及格。三党不及格，执政最傲慢，执政最傲慢。终于走到台北了，加油！哦，非常开心，今天代表刚刚我们主持人提到的几位行脚的代表，我们走一步一脚印，从高雄出发，我们在屏东声援了我们的被工会打压的工会干部，也一起要求我们民扬大火的这个事故调查，屏东县政府也要拿出魄力来解决。同时在12月2号，我们在高雄有超过3000多名的劳工跟我们一起走上街头，就是希望我们南部的声音，劳工的声音要一起带上来。大家可以看到，在我们布条的下面，其实是非常多非常多参与我们这次行脚行动劳工的签名。我们一步一脚印，虽然走到脚都长水泡、破皮，好膝盖痛，好还水肿，但是这些我们不畏辛苦，就是希望要把我们南部的声音带上来。而我们这一路上度过了曾文溪，整个队伍到达中部的时候，我们迎接来我们的是我们的云林县的干部。我们云林做了百年的第一次工人横渡浊水溪，大家说他们优不优秀？优秀！我们承接了我们南部3000多名劳工的气势，我们一样在云林西螺峰桥，我们一路走到了台中。那我们也在这期间度过了桥友大火遇难的事故现场。虽然政府没有要帮桥友立碑，但是我们消防员自己做到了，我们募资超过200万，我们工人自己立碑，大家说好不好？好。接着我们一路行脚来到了台中，我们到了新复发的事故地点，我们要纪念的就是我们台湾不要再有这种公安的事件发生。而行脚的队伍经过了苗栗，我们到了枋安过去华龙企业工会罢工的现场，我们也来到了新竹，好，路过了对我们台湾来说非常重要的新埔跟湖口工业区，在这个工运的重镇，我们一路向北，我们到了桃园，我们路过了在当时好我们的第一次的火车卧轨，我们的官场工人卧轨的内力平交道，这个平交道未来我们就再也看不到了，因为接下来铁路要地下化。所以我们行脚的队伍走了这超过300多公里到400公里，就是希望要记录我们台湾这片土地上发生过的种种重要的公运事件，还一直到现在，这是我们的第二次行脚。我们第一次的行脚挡下了我们的年金修二，但是这一次我们要3位总统候选人回应我们劳工的7大诉求。但是到现在，等一下我们即将要公告的这个诉求里面，我们会发现这3位总统候选人的回应其实并没有及格，
这也是我们为什么会站在这里的原因。现在我们提出了劳退薪制，109年第一批大家平均月领2000多元，结果我们的三位候选人是怎么告诉大家的？还是不断的在讲要鼓励雇主，鼓励劳工自行提拨。但是跟大家讲个数据哦，劳动部7月的时候有公布，只有100万的劳工有劳退自提，有不到90%的劳工，有到90%的劳工完全没有自提。我们的劳保年金在2028年也即将要破产。我们的三位总统候选人都是只提提拨，不管是提拨要入法，还是每年政府要提拨，还是要负最后的责任。但是只要没有在选举，没有这个选票的压力，最后就会是缴多跟少领。因为2013年民进党，2013年国民党，2017年民进党提出来的劳保改革都是缴多跟少领，大家要吗？要。劳退薪资平均一个人2000多元，劳保退休金平均一个月18000元，跟主计处统计大家平均每月的消费至少23000元，还有非常大的落差，这对于我们的劳保的退休后的保障足够吗？不足够。但是我们的政府只是说要提拨，完全没有针对于公斗要求应该要从财团要求财团缴税，并且给付每一个退休劳工、老年弱势族群每人8000元的基础年金诉求。所以我们可以看到，三位总统候选人针对于我们的劳退薪资以及劳保改革，全部通通都是不及格。对于我们全台湾未来老年的生活，未来成为下流老人的可能，完全都没有看到。所以我们今天才会站在这里，想要告诉我们总统候选人，劳工的退休生活应该要有尊严，大家说对吗？对。再来有关于健全长照、禁止奴工的事情，每个人的长照需求、自理能力以及复原能力都有所差异，但是，而且，所以我们应该最理想的状况就是，我们公共的机构应该要去聘雇这些家庭的看护工，来用多对多的方式来照顾所有人的退休生活。但是现在的制度是什么？聘雇家庭看护工，在个人的家庭内，让这个个人以及移工去面对这个单一的困难的照顾生活，更不用说是失智或是重症这种大家一般人根本难以负担的困境。而且家庭聘雇的看护移工毫无劳动权益可言，24小时随时在侧，没有个人时间的休息，也没有空间，也没有转换雇主的自由，也缺乏基本雇主的缺乏基本工资的保障，甚至奉献多年青春也没有退休金。而且政府更放任移工劳动力市场被私人中介垄断。但是呢，我们的侯友宜候选人提出应该要扩大这个家庭看护工的门槛，甚至我们的执政党民进党为了选票，他也背离了他这8年来去试图建立看起来好像要建立一个在地长照的服务政策，他也一样提出了要放宽这个门槛，让更多的那个家庭可以聘雇这个个人的看护移工。所以这三个候选人一样在这一题还是不及格，我们要求应该要废除这个家庭聘雇1:124小时在宅的看护移工制度，工资也不应该在于本国劳工脱钩，移工要由政府签订行政契约，提供长照服务之长照服务机构聘雇，以多对多的提供这种长照服务。的劳保年金一直都有很大的争议，抱歉了，我把我最心中的声音讲出来了。我真的希望他们三党在立法院都不要过半，这样对我们工人才有更大的话语权。我们说对不对？三党不过半，工人要争取。好，我们回来我们的口号，三党不及格，三党不及格，执政最好慢，执政最好慢。